也不知道还要哦，原来在这里，你看那个鸟窝在这，猫咪就一定要想要过去的鸟窝，去吧，宝贝。你怎么那么害怕？真没用啊！你也不去弄鸟窝了，下来了，啊？那你就干脆下来吧，宝贝。谁在那里聊我吗？你是个胆小鬼。你是只猫，你什么时候可以跳？为什么呀？这样呢？奇怪了，不敢不干了，傻宝宝。那你下来吧。好了，你去做了什么事？什么也不成功。这只浩克实在是讨厌，刚刚吃掉两只鸡哦，你看这么小一只浩克。还想吃小鸭，小这不是昨天今天那只，这个混蛋小的，好可怕，哪呢？看不见了，不太清楚在哪去。